微信收看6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出来了半个小时。他们人不都说你在里面卖可好吗？哎呀，我出来半个小时了，还没卖动呢，一份儿没卖动呢。谁说的？刚才你打电话的时候，我都听着里面。卖了，刚卖了。都听里面在这人家问的，完这个样的，要这个要那的。啊，那刚才那俩。就是啊。能卖2个，这是我出来之后。那还是我卖的，这个是这样，出来的时候卖的。我没他厉害。拉倒吧，你真谦虚。这么热天，你不发财谁发财？哎呀，还是这秘书。知道为什么他能给我当秘书，知道吧？平时唠2人嗑能唠出来吧？对，听出来了吧？哎呀，我能有现在这个成绩，全都是因为这个秘书。你赶紧发工资吧。成天都把追着管我要工资了。那不走啊？走了。哎呀，走了也行了，你妈那热死。别能扯是没用。还有树来了。一直都有啊。树来不没有加鸡蛋的呀？没了。鸡蛋还拿不到。今天没了。给我走一会儿，先送上去。今天没了。这秘书就不一样啊，董事长兼秘书，东西都多。你就说行不行吧？行。全能的，而且还。按盒子啊。全能。这放盒子里。全能。还要给上钱呢，你这。对。董事长兼秘书给他钱。他还得给我钱呢。对。那给我来份鱼香饽饽，8块钱的。他出来，他也不想进去，这肉咋整？好嘞，有地址不发一下，这就问就行了，不用发，我也不会。你给我来鱼香饽饽，做个8块钱的吧。行。行。干啥？你中午也要是那啥来着？我进直播间发地址。你发去吧。你看能不能把地址直接标注在上面？那的，现在有的人也不看我了，不是，他能那啥，他直接写公屏上。他就给你写公屏。收看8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往这走啊。85分钟。那这不直接就开到这儿就行了呗？能，人都车刚才好几个车都开进来了，能开进来。能，指定能。你赶紧发位置啊！人在这问位置呢，快发位置。一个电话就忘记了。那省定没省150块钱呢。哎呦，几点了？啊，行。没有，不到11点。来，咱的。好嘞，拜拜。2瓶。哎。多麻酱，多辣椒。好。好。好。微信收看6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你是一个8块的是吧？嗯。往上。不对，他过来接你了是吧？你们得一起走对吧？好。
辣椒油看着好好。是吧？把芝麻都给你。蘸个馍也好吃。给我整个小碗。行。要不然回家再整一身。你真是个人才呀！行。那我一来不吃饭，我出来拿吧。行。拜拜。这个完。哎，你还没有反应。我操！你搁中间先转一米。我现在这转，我这地了都要好远了。老九搁这边举报。怎么白天也赶集吗？对，白天也干啊，晚上都干啊，一直都干啊，一直都干，只不过是前段时间休息了。今儿没上班了。对吧？这野了。一回在这儿举。我不搁这儿举了。拿回去。哎呀，我还没一会儿大缸，是不是哥10点50。现在没事把这事我找你全吃完了。我是昨天去买鸡肉那个，加深点印象。好，没问题。我再看一眼你的名字，我欲成仙。好。一个饼是一份啊？一个饼是一份啊？对，一个饼一份。8块钱。对，我知道你8块钱。凉皮都不来一个。凉皮来一个。嗯。对，8块钱吗？对，也是8块。这你肉夹馍。稍等，他在这，他不，他先来的，刚才他是回来取的又，我得坐一下，马上就好。你是就一个6块是吧？没有，我说他。微信收款。你这是真的鸡肉吗？我这孩子不吃猪肉，是不是口味独特？他没吃出来。这个玩意儿咋说呢？鸡肉确实，我给你夹的确实鸡肉的，那你是让他吃猪肉的了呗？他没吃出来呗？我就跟你说，他是不吃是因为啥？还是做的不好吃，知道吧？对，做的好吃的话，这个东西我感觉没啥太大区别了。来了，哥们儿。再高2个6块。行。我先去趟这儿，马上回来了。好，去吧。行。你要一个，完了这会儿懵了。3个、2个、5个，你要一个。要一个，要俩吧。 7个，那个10个。6块钱。17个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6、17。啊？对，6块钱一个。是吧？
对，孩子嘴刁。来，慢走。我现在要做20个饼，先给你做呀。着急走啊！给你，你是要俩呀？行。俩都不要辣呀！你瞅瞅，我还得再重新给你剁肉，这尖椒也不辣。没事儿，不辣，确实不辣。整吧，要不然你要着急的话，你说我还得重新给你整，太麻烦了。非是收看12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这人有个仨。20个肉夹馍，干！这小帅说快到了，到哪儿去了？这是小帅。小帅 ，OK， 一会儿可算看到你了，欢迎。这儿呢，挂着直播呢。啊，哈哈哈。啊，走了啊。拜拜。有事发微信或者直播间说都行。到时候看也微信哈。行。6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6。给你俩，抬头，抬头。好。哎，你别撞脑袋，我看。没事。来，咱的。接着啊。好嘞。这是，这个是3个。啊。问我个东西。对对对，我也不会，其实。上班了。这2天一直不陪孩子嘛，跟你们说休息了吧。今天刚上班，昨天出的夜市，今天也是刚出这个集。嗯。还有几？还有是吧？有。咱们要几个？你们要几个？3个、5个、4个。肉夹馍几块？6块。5个，谢谢。还是8块？啊？还是8块的？啊，对。好。你还得玩2天。我呀，想玩啊，被人热跑了，人不待了，也都没咋玩，都没咋出去溜达，太热了，待不了。40的吧？对，太热了，待不了。我出来了。
行。支付宝到账40元。好，我赶个急，我赶个急就来哦。行，那我知道了。啊，你看着。行。炒面，好吃。来一份。哎，你没有你啊？你就多吃点。对。感觉我这会儿有点供不上了。他那10个，他那5个，15个。唉，就他那会儿这一个谁的？怎么还有一个呢？这个是俩，3一个。你是几个的？10个。哎，你是3个还是4个？10个。哦，10个是你的。嗯。你不10点50。这不到了，20岁。提前2分钟你。这是多呢？这个是。这个是。对。太热了，确实太热了。那个都吃了，还没开工，我是没呀。哈哈哈。我这就开直播了。是吧？一开直播就开工了。累死我了，这会儿多肉。我看印儿还不老少。还行。你看那几份全是那啥的，这一会儿来取的都是，还有个5个的还没做呢。这一会儿20多份算你这个，20多份拦不住了。2沟大吉啊，2沟大吉。几个装一起？啊？几个装一起？几个装一起？3个装一块，4个装一块。好，2个、3个，1个、4个呗。好。
想来早点来啊，东西不多了啊，东西不多了。多少钱一个是？6块钱一个。烂一个。行，得稍等啊。梁家沟夜市啊，不是梁家沟大集啊，梁家沟大集，梁家沟大集北门消防大队门口啊，想来的话就早点啊，晚点一会儿应该是不够了。你这家里几个人吃啊？几个人吃啊？4个小孩儿。妈呀，光小孩就4个呢。啊，人多。现金。现金呢？钱盒子你自己找。那红的。微信收款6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你这得稍等啊，得稍等你这个。前面还有挺多份。要喝着是吧？对。看着找。前面还有10多个。这10多个。对。好了。咋样？我放里了。好好好。下班了，真牛逼，真牛逼，还得是你，老家的啊，这得意这口。不是，现成的，买的现成的饼，完了现烤的，烫死了，你的好了。对，快吧，必须快。记一下，完了我给你装一个袋儿。最大的、最好的是几块的？9块5。9块5，一个6块钱的肉夹馍啊，加一个肠、一个蛋、一个花干啊，9块5。来，咱这好了。哎，拿好啊，慢走啊。上午就这些饼啊，卖完拉倒。估计肉和饼的比例应该差不多。拜拜。给他留2个，12连，给谁留2个啊？给谁留2个？刚说那个留2个，刚说的那个哪个？
干。导航还显示1个小时到，什么玩意儿？开什么玩笑，大哥？你要来干嘛？这么老远，这么老远你来干嘛呀，兄弟？别闹啊！这是大哥，你从哪儿来啊？你这是要干过来买肉夹馍啊？太远了吧？你就1个是吧，哥们儿？嗯。先给你整一个。嗯。哎，我钱都打过去了。行，好嘞，慢走啊。6块的，瘦肉是8块，你正常来的话就来6块钱一个。嗯。嗯。上个鸡这是我好几个鸡没出了。让他说要来，让我来最后一个买，说我说没买到。啊，我就前段时间休息了。这大热天的，这是来呀。嗯。家的不是跟天热没关系，我这得来，因为收捆成功，都那啥。这个是这还有最后一个，这俩夹完了。嗯，马上就好你的。嗯，那是他们的，那刚才就在那儿。我过着哈。好好好。去哪玩了吧？啊？去哪玩了？哎，哪儿都没那啥，去青岛转一圈，日照转一圈，就是咱就说呀，去啊，光开车了。
下不去车都，车开的空调哇凉哇凉的，一下去浑身就感觉难受啊。所以说压根都没怎么玩。威海去了转了能有半个多小时就跑了。别的地方那威海就上火炬坝街转了一圈，别的地方你说离这么近，咱别的地方都不去了，死活就不去了。给他俩全热跑了，直接回家了。万总，你五点去哪了？威海就上火炬坝街。火炬坝街。对。坐船儿，坐那啥。下次非洲有点模型。别的地方去不了，太热了。你是一个是吧？哎，这么一个，这都能掉。啊，哎呀，放这。那啊。你要哪个呢？要个坏了吧？再个把坏的，行。妈的。来，咱那个啊。收看发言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这就是那种的。通关的，对，这就完了。来了，你是刚才要完上超市那个是吧？你是要几个的？2个，那个是你的。对，这是你的。这是咱的啊。微信收看这个是咱的。2元。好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。上哪个超市转一圈啊？陈景。啊。啊。买点东西。啊。刚急着回来，还得搁那这回。我这刚回来，完了都那他玩一会儿，然后想着有家多拿了，赶紧走。哈哈哈！好了。你们在这唠啥呢？说我啥呢？就挑我理啊，你们几个。哎。哎。感谢10月的奶茶啊！没有顶配的，没有顶配啊，就正常的，6块的、8块的，没有顶配的。哎，啥呀？威海来的？从布鲁维斯回文登，我是文登的，我不是从啊，9块5的没有，只有8块的，没有了，糖蛋啥没有了，那玩意儿要的少，完了我备的也少，啊，哥们儿，有没有可乐啊？可乐啊，我刚才没注意干公屏，可乐。我记得你问我了，就是最高配是多少钱的，什么样的，但是我没看你要的是那个，一个，啊，可乐，不好意思，可乐，我真没看见，高配的没有了，就正常的，你就吃正常就行，你信我的，吃肉夹馍
整那个都是花里胡哨的，都是。你看我备的那些东西都少，你就吃正常肉夹馍就能吃出来好吃与不好吃。啊，烫！这什么表情？怎么躺那儿了？最好吃的，最好吃的，你就吃6块钱的行。信我的，吃6块钱也行，8块钱都不用吃，知道吧？高有些时候配，知道吗？那个配置是怎么说呢？就是个噱头啊，它不一定是最好的。我跟你说的是实话啊，因为我推荐在这儿买这个咱肉夹馍的，所有人来推荐，我只推荐6块钱的，不是说钱多花的多它就多好多好啊。那指定是你花钱越多，我挣的越多。但是我一直大力推6块钱的啊。对对对，没错啊。行，没问题，我给你留3个啊，3个6块的。啊，它是一个是吧？微信收看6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啊。对，过几个小时味道就不一样了，就得现吃啊，现吃是最好的啊，口感。来，兄弟，慢走啊。好嘞，等你啊。等你啊！我就喜欢吃糊嘴的芝麻酱。原来你得意这口啊，困困！我还寻思你吃肉夹馍有时候，Hello， 太腻了，我寻思你吃不了那啥呢。你他妈热，我走。哈哈哈，走吧。嗯。想吃好几次了，130码的，别闹啊，兄弟，好好开车，别那啥。你是开车呢还是坐车呢？你别吓唬我啊！慢点开，不着急啊。我想知道这是订的肉夹馍能不能待会儿忘了呀？这还有4个肉夹馍订的，都给他做出来，说一会儿来取。哎，大哥，行了，你赶紧退出直播间，我在这等你啊！我在这等你啊！好了。对，找明媚也行，明媚好使。OK。2612。